中国从来都是奉行独立自主的和平外交政策。关于乌克兰局势，中方主张各国主权、领土完整都应该得到尊重，联合国宪章和原则都应该得到遵守，各国合理安全关切也应该得到重视。中方据此做出我们自己的判断，并愿意和国际社会一道为重返和平发挥积极的作用。当前的乌克兰局势确实令人担忧，应当尽最大努力来支持俄乌双方克服困难，进行停火谈判，谈出和平的结果。一切有利于和平解决危机的努力，我们都支持和鼓励。当务之急，还要避免紧张局势升级，甚至失控。国际社会和各方都是有共识的。中方呼吁保持最大限度的克制，防止出现大规模人道主义危机。中方已经提出应对乌克兰局势的，特别是人道局势的倡议，已经启动，并将继续向乌方提供人道主义援助。当前世界经济受疫情冲击的影响已经很艰难了，有关制裁会对世界经济复苏造成冲击，对各方都不利。中方愿为维护世界的和平和稳定，促进发展繁荣，做出自己的也是建设性的努力。谢谢。